怀着我们，不管我们知道或不知道，能体会或不能体会，他都默默地在关照大家。墨水有好几次病情比较严重的时候，就梦见禅宗师父慈悲的加持，更加感受到师父的悲心愿力不可思议。不论何时何地，他老人家总是设法要提醒我们出离生死苦海。这一般的殷切苦心，大概只有深深尝到人生苦滋味的人才能真正体会。义德寺是长养我们法身慧命的温床，到现在墨学都还深深地感谢怀念。学长们也许不知道，远在大家上斋戒学会之前，全寺里的师父就已经被大家的生活起居问题、上课问题费神辛苦了。200多位学长所需要的食物、书本、日用品都要一一由山下扛上来。这样炎热的夏日，这样辛苦的往来，并非不会疲惫，只是他们都愿意以自己的血汗来换得学长们的法喜充满，希望大家得到一把打开智慧慈悲宝库的钥匙，能有足够的力量面对人生道上的种种考验。现在的中国吹冷气可能还不够凉，而师父们站在熊熊烈火炉灶旁边翻动一大锅200多人吃的菜，这期间的滋味只有当学长们自己去担当的时候才会留下感激的眼泪。记得墨学第一次上斋戒学会时，有位学长在洗碗时把没吃完的饭菜也泡入了米泔水。当时寺里一位70、80岁的老师傅立刻把那一碗泡了米泔水的剩饭端起来喝了下去。他说了一句话：施主一粒米，大禹须弥山。当时墨学哭了出来，才了解为什么吃饭的时候要端身正坐，不能散心杂话，要诚恳地实纯五官，细细去体会每一粒米、每一碗汤中的辛劳，细细地反省自己的起心动念是不是朝向佛陀的慈悲与智慧。每次在斋戒学会中看到师父们、老师们、学长们忙碌的身影，还有那一年又一年都热诚如往昔的面孔，总有一种不知如何报深恩的感觉。我们最初上山的时候觉得好热，就去洗澡、洗头发、涂个舒服，
后来才发现山上缺水，还曾经用消防车载水上去。而山上的师傅们为了把水留给学长用，他们自己忍着工作的油污汗水，十天都没有洗澡。莫学才体会到，假如怀着一种自私的心情，那么再洗澡再化妆也洗不干净，也不漂亮。而他们虽然忙得一身的汗水，一点的油污，但是心境是多么清净美好。后来又知道，学员长和许多的老学长很早就提前上山去为大家晒棉被、打扫、洗厕所，甚至连学长们要穿的每一双拖鞋都是老学长跑好远好远的路去找、去买、去搬运的。中间又有很多的居士、发心布施来和大家结缘，这一点一滴说不尽的背后辛劳与虔诚，让墨学体会到，这一切的奉献就是佛法的实践，奥妙的道理就含蕴在其中。隐藏在汗水中甘美的滋味，也只有诚恳奉献的人自己能体会。学长问墨学说，在生病的时候是怎么样突破身体的痛苦？墨学只能说，承受太多太多这样的恩惠，让墨学感觉，假如有一念的颓丧，就对不起这一切辛勤的栽培。佛陀、师父们、老师们都是希望我们大家能够坚强地走在朝圣的道路上，面向光明，安然地到达彼岸。假如我们有任何一个人因为路途坎坷而懊恼埋怨，那么所有的佛菩萨都会流泪。所以墨学虽然有时候像一头生病的牛，拖着破车子一步一喘地走，然而却还是感觉到走在朝圣的道路上，即使双脚被灵山的石头割伤了，不论流血或流泪，都是甜蜜的、甘美的。在坎坷的道路上，墨学可以说是被弥陀的光明牵着走，被大家的慈悲推着走。墨学既没有什么功夫，也没有什么诀窍，只不过是满怀的感恩而已。墨学在没有发心学佛斋戒之前是非常恶劣的，可以说佛陀告诫我们不要去做的坏事都做了，佛陀劝导我们不要起的恶念头都起了，佛陀劝我们不要说的言语，墨学也都说了，
聆听了老师所说的白法名门论，自己仔细地对照，发现所有的恶心所通通都具备了，而善心所真少得可怜。所以假如今天遭遇任何不好的果报，受什么样的苦都是应该的。墨学真的感觉到普贤菩萨恨怨品中的话，我于过去无始劫中由贪嗔痴发身口意作诸恶业无量无边，若此恶业有体相者，尽虚空界不能容受。真的，假如墨雪所起的坏念头、所说的恶言语和所做的不良行为有一个体积的话，那么整个虚空也装不下，所以只有不断地忏悔。而即使有心忏悔，都还会重复地犯错，不能一下子改，所以也只好不断地改过。而在这血泪交织的过程中，最令墨学感动的是，即使我坏道值得碎尸万段，阿弥陀佛还是慈悲地执意非救我不可。四面八方的师长莲友也都如此的关怀，用阿弥陀佛的慈悲来照顾我。假如大家有机会研读净土五经《弥陀要解》，去拜读阿弥陀佛的四十八大愿的话，便会发现阿弥陀佛最了解这世界的种种苦痛，最了解生存在这里的困难与无奈，也最了解我们这些被业力束缚的众生种种不得已的苦衷。他总是伸长一只手在准备拉拔救度我们，只是我们常常陷在迷惘的大雾中，没有去感受温暖柔软的金手。我们内心的杂音太多了，以至于听不见弥陀的呼唤，也不肯相信他的慈悲。假如现在有人告诉我们，东边的那条马路上有一男二女，他们是金光党，准备骗取我们的财物，我们大概会相信而不敢往东边走，即使不太相信也不敢过去。可是假如告诉我们说西方极乐世界有一佛二菩萨，他们全身放着慈悲的金光，随时准备奔赴众生苦难的呼唤，他们随时欢迎我们进入清净的世界，一起修学成佛之道。我们只要至心地相信，欢喜地相信，发愿要去，又念阿弥陀佛，就能够跟他们在一起。听了这些话，我们可能会说这是儿童的神话故事，认为是骗人的，
还以为自己十分的现代化，十分科学。其实仔细想想，这是非常可悲的。在这混乱的世间住久了，我们能相信报纸上的抢劫、杀盗淫妄的报道，相信一切的坏事，却不容易相信善良，不相信慈悲，不相信佛的愿力，也不相信自己有清净的本性。墨学一向也是如此。历史的尘埃把我们盖得太可怜了。一直到后来，墨学遇到一位病人，他就像一尊菩萨，帮助墨学了解了自己。几年前还在肿瘤科当医生的时候，有一次看了一位子宫颈癌第二期的病人。第二期的子宫颈癌用放射线来治疗，效果还是很好的，应当可以治得好。所以看了他以后，就很积极地给他安排治疗。没想到那个时候他的儿子发生车祸，以后他就说家境有困难，必须把钱先移给他的儿子疗伤，所以不能来治疗。当时墨学心里想，要是你错过了今天治疗的机会，等到以后有钱的时候再来，那时候病情可能发展到没办法帮你治疗好了。所以就筹了一笔钱，晚上下班以后跟室友两个人照着病历表上的地址找到他家里去拜访他，劝他来治疗。当时他坐在家门口和邻居聊天，墨学劝他，他翘着一只脚，斜着眼睛看着我。也许他想，怎么有这么啰嗦的医生，可能生意不好，夜晚才跑到我家来拉生意，不知道有什么企图。任凭怎么样的劝他，怎么样告诉他严重性，他都说我不很严重，我只不过阴道有点出血而已。他认为他不怎么严重，可是凭我们所学的医学可以料到他以后会非常严重，那时的痛苦可能超过他所能忍受的，所以才跑到他家里去，一而再再而三地劝他说，你有困难没有关系，治疗的费用我先帮你准备好，你先来治疗就好了。他看起来还是很不在乎，好像这件事跟他不相干一样。当时记得我的室友相当的愤慨，碰了这个钉子以后，墨学回家去痛哭了，跪在佛前痛自忏悔了一番。因为墨学没有羞耻，长得也不像一个好人的样子，他看了我难免要怀疑，他当然会怀疑，你凭什么要帮我出钱叫我去治疗，为什么要在夜晚来拜访我，你有什么企图呢？墨学没有办法让他相信，我只是怕他受苦。但是他的不肯相信
也唤醒了我的忏悔，才发现到，原来我跟这个子宫颈癌的病人根本是一样的。多久以来，无始劫以来，佛陀眼看着我们生那么严重的轮回之病，伸着手一直要拉我，甚至于所有的治疗费用都帮我准备好了，准备了一个清净的极乐世界要给我，但是我一直不肯接受治疗，所以到今天还流浪生死，备受重苦。有的时候，我们在这娑婆世界里互相猜忌，互相怀疑，习惯了以后，我们不能相信任何的好事，我们不敢相信有一位阿弥陀佛老早老早为我们苦心设计了一个极乐世界，在那边等待我们，每天每天等待我们。我们已经失去了这种相信的能力了，在行医的那段时间才慢慢地体会到，佛说净度法门是难信之法，真是千真万确。莫学在念佛或诵经感到法喜充满的时候，常常会忍不住起来向佛陀顶礼，也向自古至今为我们铺下信心之路的所有大德师长顶礼。假如不是他们挥着汗冒着风雪铺这一条路，今天莫玄面对着死亡一定会哭泣，会站立。而有了坚强的信心，在这种情况，也就像一位日本的念佛人所写的小诗一样，走向我家，举步何等轻盈。每当想到这是返回弥陀的国度时，信心说难也很难，需要很深的基础和智慧的力量，说简单也很简单。举个例说，学长好不容易熬过期末考，放暑假挤车子回家，挤得满头大汗，一按电铃，妈妈来开门，看了就很心疼，说啊，你这回又瘦了，冰箱里有水蜜桃，赶快去吃。这时候学长虽然没有天眼通，人还是站在家门口，根本就看不见厨房里面电冰箱的水蜜桃，但是却能够相信妈妈的慈爱，相信她知道我们要回家，就预先去准备了最好的水蜜桃，所以一听到就不假思索地应声太好了，然后就去开冰箱大口大口地吃姜起来，饱尝甜蜜的滋味，不几天就胖起来了。其实弥陀要解中说的信愿恨就像这样，是简单又美好的事。信相信慈爱的妈妈，相信她辛苦准备的水蜜桃，愿
很愿意吃，很感谢。付诸实行，就是打开冰箱，张开嘴巴吃下去，果然营养又美味。再分一些给别人吃，非常快乐。信愿念佛也是如此，但是我们也可以不信，换一个角度，非常科学地来探讨。妈妈这个人说话不知道可靠不可靠，她不知道会不会骗我哟，害我白白跑一趟厨房，白开一次冰箱哦。可能需要先去附近菜市场、水果店调查一下，看看妈妈到底有没有真正去买水蜜桃。可是水果店的人说话也未必可靠啊，那么还要做进一步的调查，就这样继续地调查下去，然后再研究一下水蜜桃的成分。到底有多少%的水分，多少%的碳水化合物，多少%的维他命，吃了到底会不会解渴啊？它为什么叫做水蜜桃呢？甚至可以研究，吃水蜜桃是得收缩哪一个肌肉，运用哪几颗牙齿。水蜜桃假如接触到了舌头，会经由哪一条神经传到大脑的哪一区域，是不是真的会发生美味的感觉呢？还可以去研究水蜜桃的汁液到胃肠去是哪一种细胞吸收的，吸收的基准怎么样，消化以后废物要怎么样排泄呢，经由哪一个系统排泄呢？甚至电冰箱是什么构造，如何保存水蜜桃，农夫是怎么种水蜜桃，怎么施肥的，都可以去研究一番，这个墨学都不反对。一切您都可以去调查个水落石出，再相信，再付诸实行。但是说实在的，冰箱里有没有水蜜桃，水蜜桃吃起来怎么样，必须要打开看，真正吃了才知道。而我们在还没有打开电冰箱之前，就能知道里面一定会有水蜜桃，不必调查就可以吃到它，那么这时候所运用的就是信的能力。相信妈妈说的，相信妈妈很疼爱我，一去冰箱就吃到，就这么容易。假如不能够产生这个信心，就要绕一个大圈子，绕到老，绕到死，可能连个水蜜桃也没看到。相信西方极乐世界愿意往生念佛也是如此。佛教的经典三藏十二部可以说浩瀚无边，宇宙人生的种种道理、修行的次第都说得非常详细，可能看好几辈子都看不完。等看完了，知道理论，实际的功夫未必会有。就像是研究乐理，看看乐谱，没有练习，还是不会弹琴。要弹出曲子，必须实际在琴键上练习。在生命的道路上，是真枪实弹上战场，不是纸上谈兵。假如您碰巧跟墨学一样，
肚子里面安了一个肿瘤，想定时炸弹，随时都可能爆炸。可能您就没有这个时间和力量去做这些调查。那么简单地就打开冰箱，拿水蜜桃出来吃，感觉清凉，美味无比，也就好了。因为妈妈用不着骗。
否肚子也很痛。在这情形中，墨学就用这样的方法，把一切交给伟大的力量阿弥陀佛，全身放松，没有一个地方需要紧张。与其让我伤透脑筋，不如交给阿弥陀佛。通常假如我们肚子痛，就会缩起来，一直注意痛的地方，心就转不过来。但是只要充分地相信，把一切交出去，相信只要我在这个地方断了气，就会立刻站在阿弥陀佛的净土上。以这样的心情，在静静地听阿弥陀佛的呼唤，发现不好过的日子也会变得很喜悦。有一位念佛的老先生，当他感冒很严重的时候，他就写了一首诗，描写感冒的喜悦。他说，喜悦在床上，床上是弥陀心中，弥陀心中就是那么阿弥陀佛。您会发现，念佛人生病也是喜悦的事。有一次，墨学病况有变化，血压降低，脑子一阵阵不清楚。那时候要发声念佛真的很吃力，但是墨学发愿最后的一口气还要竭诚歌咏阿弥陀佛，最后的一个心跳一定要和他的大慈大悲共振，所以还是努力的念。大家也慈悲地帮墨学助念。那时候突然感受到，为什么阿弥陀佛叫做无量光明无量寿？无量光明，光就像无尽的能源一样。想想看，一棵植物从小小的种子种到土里，吸收土壤的养分，接受阳光的照耀，就成了那样的大树。光能真的非常的奇妙，阿弥陀佛的无量光明更是无量的能源，更是奇妙。当一个字一个字清楚地念着听着的时候，渐渐全身大汗淋漓，不知不觉已经念了四个小时，血压也慢慢地恢复，体力也慢慢地又好一些。真感觉到阿弥陀佛像是免费供电的电力公司，只要您把插头插上了，不要拔来拔去，它就源源不断地给电。偶遇大师在弥陀要解里面说，往生净土的信愿恨三资粮，说到愿的时候，他解释愿就是厌离娑婆，心求极乐。说真的，墨学以前刚看到厌离娑婆四个字的时候，心里很不舒服，觉得佛怎么会教我们讨厌离开这个世界呢？后来在研究才知道，不是那样，佛大慈大悲，关怀我们这个世界每一个众生，他不但不会讨厌我们，更不会教我们去讨厌。那么他教我们厌离什么呢？偶遇大师说，
娑婆就是我们内心的污秽所感得的世界，要厌离就是厌离内心的种种污秽。有些学长可能还不觉得我们的内心到底有什么污秽需要厌离呢？现在举个例子来说，比如您今天花了1000块烫了一个最新的发型，结果一回家来了一个朋友就说，啊，你怎么剪这个头发像哈巴狗一样。这话听了就令人生气，非常气这位朋友，然后就去照镜子，左照一照右照一照，越看越像哈巴狗，心里更懊恼，一个晚上翻来覆去都睡不着觉，想明天是不是再找一家美容院再去改换一下发型。就这样，大家体会看看，您这个发型像哈巴狗，几秒钟的几句话，我们就会放任它在内心产生强烈的愤怒，拼命地钻牛角尖，很舍不得离开愤怒的痛苦，自己紧紧地抱住一棵痛苦的大树不肯放开，还以为是大树抱着我们，烦恼很久很久。佛陀教我们厌离放下的就是这种内心的污秽，内心的不良情绪，内心的五浊恶事，教我们心求极乐，心求内心的清净，就和极乐世界相应。假如他骂我像哈巴狗，最好我就念阿弥陀佛，更发愿所有的哈巴狗都同生极乐，内心里浮现佛陀慈悲的面孔和一望无际的莲花世界，这不就从痛苦的明朝里出来的吗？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并不是要死了以后才去，而是生前就可以生活在极乐清净的国度中。大家都可以在《阿弥陀经》里面念道：“舍利弗，若有人已发愿、今发愿、当发愿，欲生阿弥陀佛国者，是诸人等，皆得不退转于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于彼国度，若已生、若今生、若当生。是故，舍利弗，诸善男子、善女人。”若有信者，应当发愿生彼国度。弘一大师解释说，已愿已生，今愿今生，当愿当生。有人就问，现在发愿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只能够说未来会生在那里，怎么能够说现今就生在那里呢？偶一大师回答说，这个今愿今生的今有两个意义，第一可以说是一齐的生命，现生发愿持名，临终一定会生到极乐世界。第二个意义就是把今解释作现在的一刹那，一念相应的时候，这一念就生在极乐世界，念念相应的时候，念念都生在极乐世界。这一种美妙的因果都不离开一心，就好像秤的两头一样，不需要等到在这个世界生命尽了才升到西方极乐世界七宝池中，只要现在这一念以信愿来念阿弥陀佛的名号，
那么莲花就开了，金台就现了。虽然活在这里，也是西方极乐世界的人呢。有位念佛人也写了一首小诗，他说：“何其幸运，不死便往生，生还净土。”我们本来都可以生还净土的，只不过我们喜欢痛苦，不喜欢舍离。似乎这颗心对苦恼的亲和力，远比对佛大慈大悲的亲和力要强很多。不相信的话，学长们可以试试看。假如待会儿师父一上台就指着您的鼻子说：“这位同学专门做表面工作，最爱出风头，什么都不行。”您假如能够马上合掌念阿弥陀佛，站起来跪下感谢师父慈悲的教导指点，向师父忏悔说弟子会努力改过，那么您就有厌离娑婆心求极乐的气氛了。这也就是真正有愿要生西方极乐世界的人，否则就可能会愤愤地下山去，逢人就一边哭一边说自己的冤枉，骂师父的不是，并且发誓从今以后再也不到山上了。过很久很久，心中都还苦哈哈，三年后想到这件事还很有气。这就很明显的是喜欢娑婆厌离极乐，根本就没有往生的愿。这么说来，这种发愿并不是每天做功课完了念一念愿生极乐世界中上品莲花为父母这样的句子就算了。真正发愿是念念都要发愿，舍离内心的污秽，心向内心的清净，与极乐世界相应。这里说一个念佛人的故事。日本有一位善太郎，有一天他到山上拜佛，回来的时候天色太晚了，就到朋友家里面借住一晚。隔天早上他道了谢，就继续踏上旅途。后来这位朋友发现丢了一件衣服，家里的佣人就告诉他说：“我亲眼看见善太郎偷走了那件衣服。”因为这个佣人斩钉截铁的口气，使得主人信以为真，认定一定是善太郎偷了衣服。后来这朋友就到善太郎家里去兴师问罪，不分青红皂白，口出秽言，就大骂特骂。刚开始善太郎丈二金刚摸不着头脑，渐渐了解原来他的朋友是怀疑自己偷了衣服，于是就诚诚恳恳地向他道歉，然后从抽屉里面拿钱出来赔偿他。因为他连一句解释的话都没说，又拿钱出来赔偿，对方更加认定衣服一定是善太郎偷的，所以对他非常的灰心，转身就要走了。但善太郎却把他叫住，微笑对他说：“您难得来一次，我实在很想让您带一些礼物回去，可是现在家里什么也没有。这样吧，我送您几个团子，实在不成敬意，希望您笑纳。”然后就把供在佛前的团子拿下来，用纸包好交给那个朋友。对方连一句道谢的话也不说，转身就走了。
这个朋友回家以后，就把全家人叫到跟前，而且把这件事一五一十地说了，然后拿出他送的团子说，虽然善太郎是那样一个人，可是供佛的团子并没有什么罪过，我们大家吃掉吧。主人就动手分配这个团子，可是看见那个佣人低垂着头，很久都不敢去拿，大家觉得很奇怪，问了个仔细，这个佣人终于忍不住俯首认罪说，像我这样罪孽深重的人，要是伸手去摸这个供佛的团子，谁知道我会受到什么样可怕的报应。那件衣服是我偷的，是我嫁祸给善太郎的。这件事让家中每一个人都很震惊，面面相觑。墨雪感觉到这位善太郎真的是厌离娑婆心求极乐的人。假如是我们被诬赖做小偷，那还得了，大概会哭哭啼啼理论一番，脸红脖子粗，大喊冤枉，马上整个人就陷入娑婆世界的黑暗中，一点也没有心求极乐愿生西方的气氛。然而这位老实的善太郎，他把这样的倒霉事也当作是阿弥陀佛欲令法音宣流变化所作，他总是在感谢佛恩的心情中舍离内心的贪欲、愤怒种种污秽，用阿弥陀佛的慈悲和耐心来待人处事，每天活在极乐世界的光明中。这是真正厌离娑婆心求极乐吧。还有一次天气热得很令人难以忍受，善太郎做完一天的工作从山中回家，哪知道他太太不但没有烧水，也没有准备晚饭。这位疲惫不堪的善太郎突然间一生气，就拿起旁边的一根木棍准备要挥棒，但是在这将要挥棒的一刹那，好像听见内心阿弥陀佛的声音，于是他就马上哭着跑到佛前去点上了灯，把那根木棍供奉在佛前，静静地合掌说，啊，善太郎又原形毕露的。就这样一面哭着一面念阿弥陀佛。墨雪看到这样的故事总是很感动，因为我们是凡夫，没有办法马上就不起贪嗔痴的念头，而可贵的就在一起了贪嗔痴这样娑婆的情绪以后，能够像他这样马上觉照，马上忏悔，回头念阿弥陀佛，立刻舍离这样不好的情绪，就是真正厌离娑婆心求极乐。假如是一般的人，通常做法都是倒过来，心求娑婆厌离极乐，可能会大吵一顿，吵得晚上睡不着，隔天说不定还要离婚，这就是自投罗网，自愿陷在滔滔的浊浪里面，这又何必呢？说起来简单，只是一念的扭转而已，但是却需要时时的关照练习。
在这里说一个故事。有一个人要去跟随一位剑道的高手学剑，他去到师父那边说明来意。师父告诉他说，要跟我学剑，必须先打杂三年，扫地、擦桌椅、煮饭。他一听就说，啊，三年那么久啊。师父看他那么性急，就说，照你这个个性，那得要十年。啊，十年，好吧，既然要学剑就留下来吧。于是每天砍柴扫地。有一天，他的师父趁他扫地，就冷不防给他一剑。他突然间中箭，肿了一个包包。以后啊，他就天天提心吊胆，不知道师父什么时候又会来打一剑。所以擦桌子也注意，砍柴也注意，洗碗也注意，煮饭也注意，就练得反应很快，很积极。有一天，他也很想试试师父的功夫，就在师父炒菜的时候，拿了一只木棒，从后面往师父头上一打，没想到师父就顺手拿起旁边的锅盖子一打，没给他打上。从这里就可以知道功夫，以信愿念佛来面对一切的境界，就像这位师父随手拿起锅盖一样，那么自然顺手。然而这个自然顺手，却是要像他徒弟那样，扫地、煮饭、擦桌子中不断的练习来的。偶遇大师在《弥陀要解》里面说，信愿恨的恨，是执持名号，一心不乱。大陆有一位无线电工程学的教授王念祖先生，他说了一个比喻，可以帮助我们了解这其中的道理。磁铁和普通的铁，本体上并没有什么分别，只是磁铁中它的电子运动轨道方向是一致的，所以就有了磁力。而普通的铁，电子运动的轨道都是杂乱的，方向不同，所以产生的磁作用互相抵消了，显不出磁性来。但是假如将普通的铁放在磁铁附近，铁中的电子受到磁铁磁力的诱导，就会排其运动轨道的方向，立即会显示出磁性来。可见磁铁和铁本体没有什么两样，这可以帮助了解生佛平等，众生与佛本体是平等的。还有磁铁与铁所产生的只是共同一个磁场，这可以帮助了解生佛不二。而铁实在是因为磁化作用才变作磁铁，所以又说生佛宛然。这样说来，铁跟磁铁不一样，只是因为电子运动轨道杂乱。可以比喻众生所以和佛不一样，只因为妄念纷飞。由这里可以了解，假如我们能够持念阿弥陀佛的名号，渐渐地不再妄念纷飞，
就像铁中的电子渐渐地排起运动轨道一样，慢慢就会像磁铁一样，具有妙用无穷的磁力。有人可能会怀疑，念名字，念阿弥陀佛的名字就这么有用吗？是的，不要说阿弥陀佛这么伟大的名字，只说我们一般的名字就可以了解。比如病人在医院，突然病况变化，就大叫某某医师，这个某某医师循着名号就来了。某某医师一来，他所学的医学、医术也都全跟得到的。所以要解里面说，名以照德，名字可以把内容德赫全都呼唤出来。普通尚且这样，何况阿弥陀佛的名号。偶一大师又说，称念阿弥陀佛的名号，就全摄佛功德成自功德。念佛时，就把佛的功德全部都变成自己的功德了。这一句话怎么体会呢？阿弥陀佛在还没有成佛之前，他经过了五劫长时间的思维，以及照载永劫的积值德赫，才成就了极乐世界的庄严。欢迎十方的众生一起到那里去留学，那里的教学设备都是最尖端的科技。大家仔细去读《无量寿经》或是《观无量寿经》，就可以了解。阿弥陀佛就像一位伟大的农夫，他流着血汗，花费了很长的岁月，辛苦地种植耕耘，就为了种出水果来给大家解渴。如今果实成熟了，我们只要相信他的好意与苦心，愿意吃，一说水果的名字，马上就可以吃到水果，品尝所有美妙的汁液，吸收所有的营养。我们并没有去耕耘坚硬的土地，也没有饱经风霜烈日，那一切的苦，农夫都已经代替我们受了。他把辛苦的耕耘，一切的成就融摄在果实中，融摄在水果的名字中，免费奉送给我们，而且吃得越多越是优待。我们在生死的荒漠中竟然遇到这么一位农夫，真是令人感激涕零。要解中还有一句很重要的话，就是往生与否全凭信愿之有无，品位高下全凭持名之深浅。我们能不能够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就看我们有没有深刻坚强的信心和愿力。往生以后的品位还是看您念佛功夫的高下。念阿弥陀佛名号，就好像在气球里面灌着氢气。假如念佛没有信愿，就像把这个气球绑在树上一样，不敢放开，不愿意把线剪断。那么这气球即使灌得再多的氢气，也很难飞上去。墨学很惭愧，没有什么可以供养大家，只希望和大家同享阿弥陀佛
甘美的果汁。此刻就生活在阿弥陀佛慈悲的光明中，直到永远的未来。共享一首小诗。当您在流泪时，应知我也在哭泣。